实话讲，看前3集的时候，小桃还在笃定张俊义和徐文珠的爱情，感觉他俩是真心相爱的一对，心系彼此。结果看完第5集更新，张俊义不但出轨，还生了一个9岁大的孩子。明明守着徐文珠这样的美人，为啥还会出轨？剧中关于张俊义和徐文珠的爱情没有描述得很深，从开头的只言片语还有一些小细节，大致能推测出张俊义对徐文珠很爱。因为自己要竞选下一任总统，还面临着美丽国的威胁，所以他央求徐文珠从国外回来。徐文珠要去晨跑，他也会安排安保人员尾随，待徐文珠跑步回来，张俊义也会贴心的为他准备早餐。就算面对徐文珠生气的话语，他也会温柔的回答，没有大吼大叫的控制。甚至在自己面临自杀的危险时，张俊义也提前安排，将自己所有的金钱和资产通通留给了徐文珠。这样一个男人，怎么看都不像是能出轨的样子。退一万步讲，就算你说他不爱，财产这事做的就够爱了。那么这样一个男人，为什么还会出轨，甚至还有了一个儿子呢？也许这就不得不从桃子说起了。桃子第一次出现是在去教堂的路上，还在说着正事，张俊义突然没头没尾的说了句晚上要吃桃子。保镖听着一懵，徐文珠皱了眉头，观众也看不大懂。他被枪击后，镜头也数次扫过桃子。这个桃子的谜底第5集才揭晓，原来在10年前徐文珠怀孕时，孕吐得厉害，什么都吃不下，只能吃桃子，所以他们把这个男孩取名桃子，期待着他的出生。这时候徐文珠还会笑，还笑得很甜。当然，这个孩子没有保住，应该是张俊义的问题，导致他们夫妻之间出现了隔阂。桃子这个细节也说明10年了，张俊义和徐文珠已经很生疏了，甚至对徐文珠的口味喜好还停留在吃桃子上。现在回忆一下，张俊义说晚上吃桃子，一个是希望修复与徐文珠之间的裂痕，另一个是要怀念一下他们的孩子，最关键的是要坦白他有一个儿子和情妇的事情。结果还没来得及说，人就没了。至于这个情妇和儿子的事情，通过情妇与徐文珠的对峙以及婆婆的对话，大概能拼凑起来。当年桃子的流产给徐文珠造成了很大阴影，同时也破坏了她和张俊义的感情。这一段时期他俩一定吵得天崩地裂。为了逃离这种状态，徐文珠接受了总统的邀请，进入青瓦台工作，一步一步做到了联合国大使的位置，深受总统的器重。而徐文珠的离开让张俊义出现了空窗期，这个时候情妇江汉娜出现了。这个珠宝设计师摸清了张俊义的教堂，总去那里刷脸，然后趁着他为徐文珠定做项链的时候套近乎拉关系，就这样拼命的倒贴，终于找到了空隙与张俊义发生了关系，然后怀孕生子。江汉娜本以为这样他就能小三上位，顶替徐文珠的位置，结果张俊义根本不同意，只把她当情妇养着，还总是让他们去国外旅行待着。最有趣的是，情妇对徐文珠发飙说自己的儿子亲眼看到了父亲被枪杀，需要做心理干预治疗。这是完全就是他咎由自取，因为当他把儿子强行安排在教堂的唱诗儿童队的时候，就注定会发生悲剧。张俊义对他们母子俩的出现也很震惊，他根本不想在这种场合下见到他们，担心徐文珠会生气发飙。但爱和出轨其实是两码事，张俊义很爱徐文珠，可他确实是出轨了。桃子流产后，徐文珠就拒绝和张俊义同房，这可能也是江汉娜得手的原因。不得不吐槽一句，无论什么样的男人，果然下半身总会失控，这件事本没什么值得骄傲的。江汉娜竟觉得很牛，质问徐文珠多久没和张俊义做爱了，知道他多辛苦。江汉娜的种种表现让徐文珠觉得恶心，她恨不得让张俊义复活，和他离婚。回到前面的问题，有徐文珠这样美丽的老婆，为什么张俊义还会出轨？一切的原因还是从桃子流产开始，这件事对他们夫妻打击很大。徐文珠想要空间感，可张俊义却只想着让这件事翻篇，重新再要一个孩子。徐文珠拒绝后，他无处发泄，竟然稀里糊涂上了江汉娜的贼船，出轨了。说到底，还是张俊义自己没有把握住。既然两人在夫妻生活上已经产生了分歧，就痛痛快快的离婚，何必还要苦苦纠缠？徐文珠还以为这么多年，张俊义已经释怀了，他俩也真的可以继续相守。可惜，这都是他自己的一厢情愿。无论你美不美，一旦男人的欲望得不到满足，他可能就要出轨了。情妇的儿子9岁了，也就是说桃子流产1年后，
张俊义就和江汉娜发生了关系，徐文珠竟然被骗了9年。至于那条项链，应该是张俊义单独定制给徐文珠的，江汉娜又偷偷做了一条而已。前3集播完，豆瓣打分从 8.9 跌到 6.2， 观众集体吐槽，原来南北统一只能靠韩国圣母和美国 gay 高官。剧情开场就把半岛推向核按钮边缘，朝鲜拆个冷却塔，美国嫌慢，韩国外交官徐文珠冲上去喊他们想过好日子。镜头扫过朝鲜代表，全程黑脸，一句台词没有，活脱脱背景板。观众纳闷，谁给的自信让首尔替平壤定义幸福？更离谱的是五角大楼里的韩裔部长，白天给总统做简报，夜里偷情报送回青瓦台，理由居然是血统召唤。编剧怕他不够惨，还给安排一位白人丈夫，两人抱头痛哭，背景音乐一起，弹幕飘过一行字：美国高官这么闲吗？候选人张俊义更惨，为了选票嘴上说统一不急，私下写秘密计划书，结果出场20分钟就被爆头。老婆接过遗嘱直接竞选总统，仿佛青瓦台是家族门市部。观众数了数，前3集里美国 CIA、朝鲜高层、俄国军火商、中国商人轮番出场，任务只有一个，阻止韩国拯救世界。真实现状截然相反。韩国统一研究院4月发布问卷，20到30岁受访者里 57% 反对尽快统一，比5年前涨了2成。年轻人算过账，一旦合并，人均税负可能增加100万韩元，约合5000人民币，这钱足够买辆小摩托。毕业即失业，谁还愿意背新债？剧集里朝鲜人均灰头土脸，首尔灯火通明，导演忘了开城工业园区早就雇佣5万朝鲜工人，他们见过韩国经理，也见过韩元工资。现实里两边短信互通，视频会面，拓北者 YouTube 频道粉丝过100万，观众早见过真实朝鲜，不再是导演想喂的悲情符号。把外部势力全化成反派，看似爽，实则偷懒。半岛问题夹在贸易航道、芯片供应链、美军基地之间，任何风吹草动都牵动全球股市。编剧把这些复杂变量拍成脸谱，观众省得动脑，却也一眼看出假。最尴尬的是感情线，丈夫死后，女主在灵堂宣誓完成统一大业，镜头360度旋转，配乐拉到最大，观众却只看到权力空窗期的欲望。现实中，朴槿惠承诺统一大发后，支持率短暂冲高，很快因经济停滞反噬，最终锒铛入狱。剧情把同一套话术搬上屏幕，却没给失败留余地。韩剧最拿手的是把残酷包进糖衣，这次糖衣太厚，连甜味都失真。统一不是通关游戏，也不是个人英雄档案，它涉及2000万人的日常生计。靠圣母演讲和暗杀桥段解不开结，只会把真实议题再次推远。屏幕关上，你还得面对明天的房租、加班、物价。半岛会不会合并没人知道，可以确定的是，账单不会自己消失。爽剧可以看，别让爽点代替思考。真问题永远比剧情复杂，把复杂留给剧本，把清醒留给自己。